大家好，我是沈阳传线大神。前几天出了一期给粉丝维修网络的视频，现在后台又有粉丝私信留言说自己家200兆的宽带现在都跑不满。经过咱们上门查看呢，这个多媒体箱离这个路由器的距离是非常近的，即使是5雷线呢，200兆也是应该能跑满的。咱们先用手机连接上路由器进行宽带测速，看一下是不是像粉丝描述的一样。可以看到啊，这个测速确实是跑不过100。把这个路由器拿起来呢，看了一下后边的名牌，写的确实是1000兆路由器。但是咱们发现了一个问题啊，就是在光猫出来的这根线呢，现在插的是烂口、烂一口。正常这个路由器是应该插在万口上面，因为它这个路由器不是烂万口自动识别的，所以要插在万口上。咱们先把这个端口给它改过来，然后到多媒体箱看一下光猫这边是不是也插错了。到这儿一看呢，好家伙，这一根网线呢还被劈出去2芯，做了个电话水晶头，这是要改成电话线呢。看了一下光猫的另一根线，是啥也没连，直接就是一个短的跳线，咱们先给它取下来。那现在这个网速不过100的原因就应该出在这根线上了，咱们给它改回来，把水晶头重新接一下，把这个8芯啊都给它压在水晶头里边，磨一下，再给它拉出来这种。来个跨栏吧，嘿，完美。你看吧，他把电话线压这儿上了，好2根线呢。对，这个面板拆下来呀，问题一目了然了啊！现在就是这么一个情况。这个网线呢，它只接了6芯，它肯定跑不了200兆啊。接下来咱给它重新打一下。现在这个模块已经打完了，咱们验一下，看看这个线序接的对不对。确认无误呢，就把后边这个盖板给它上上。现在这样呢，就是接完的状态。接完了，咱们用这个测线器对一下，看看这个8芯线是不是都通了。这边测试没有啥问题，然后咱们回到多媒体箱，把这个网线直接插在光猫上。见亮了啊！现在咱们就进行一下测试，如果测试一切正常呢，咱们就算是完活了。这小网速啊，嗖一家伙就上来了啊！修一修啊，单车变摩托呀！沈阳地区专业穿线了啊，穿线穿的贼牛逼。